接下来，首先对于民星重要破五运，这个地方啊，就是因为凡夫执着有我相，那这个我相就是色法，那执着就是心法，所以统说不出心色二法，那比较着重思想，只要什么对应下来之后，就会执着那个虚妄，虚妄缘引留下来的东西。那这种人多不多？这种就是精神层次的人，他物质上尽差尽差啦，鬼就好啊，但是非常的着重精神粮食啊。那修行啊，其实想要修行的时候好像都这样有没有？你们有没有觉得大家是不是这样？物质尽差啦，鬼就好啊。那精神呢，是不是比较着重？那这个精神的着重，当然以众生它是执着精神的个别，个别的追求跟个别的自我意识。那后修行人他会轻这个色法，而重这个心法。这个心法是着重在法的心法，对不对？是不是略略不一样？转向，他就是要洗自己的受想行识的这样子的心法。所以也是心色二法，但是它的走向不一样，一个是结构五蕴，一个是要拆解五蕴。所以凡夫呢是结构心色二法的五蕴，而修行人其实是把这个色法放轻了，只要能活就好了啊。那心法呢，就是为了拆解那个五蕴的后四蕴。那我们知道自己处在什么状态，那拆也拆得干净啊，那拆了一点点东西就在晃啊晃啊晃啊，强调那个东西就叫法执了。那讲到这个佛陀啊慈悲，所以他用善巧方便因人施教，那告诉我们这个色受想行识。所以总说啦，总说这个无就是在讲超越，那要讲毕竟空，就是真空实相里面并没有这些受想行识的东西，一切为心造啦，反正就在造这些东西。那我们在前文里面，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已经说明五蕴本身是虚妄的，也就是真空实相的离体中没有这些虚妄之相，所以我们就不再重复而说。那迷心偏重，迷色轻，那我们就这样就好，点到因为这第二轮了。那眼耳鼻舌身是色蕴啊，把它结构为一份而已，一就开一。那意呢，也就是意识比较活泼，所以说四蕴，那这个就是要破除五蕴。那这样是不是比较简单啊？应该也明白啊。翻过来翻过来，在药师里面的有个表就是眼耳鼻舌身和色法为一嘛，叫色蕴。那意呢，因为这是精神层次的人，他就会有感受，有想法，有运作，最后有答案。所以把这个心啊，心法开为四蕴，那个这就是五蕴。那接下来我们就要了解对于迷色众的破十二入，就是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身香味触法这一段。那这一段呢，它是核心开色之法，因为这个人呢，他对于这个心法的部分比较没有那么活泼敏锐，那对于色法上面呢，常常会落在这样的范畴里面，也就是
每天都是我看到什么，我闻到什么，我听到什么，我感受到什么，然后追逐的这些，像这些就很麻烦嘞，拨都拨不干净。所以像这些呢，以世尊来讲，他就跟你讲啊，你眼睛看的都是虚幻的，耳朵听的都不实的，鼻子闻的这些呢要远离，舌头吃的要简单，身体穿的感受的要单一化啊，意识想的这些东西先放空，这就是声闻法啊。那么在家人要这样去空的话，我看你大概在家里会闹革命啊，不大好过日子啊。你要自己在这上面有一些善巧方便，才不会得到别，才不会有别人对于你的这些不认同。那讲到要破这个十二入，六根为内六入，六尘为外六入，合为十二入。这个入就是摄入的意思，就是彼此可以有影响，然后它会结合。所以根能摄尘，尘能入根，根尘互相摄入而生意识，就生这个事。所以呢这些根跟尘就是事所入的点。那以前旧的翻译叫入，叫十二入，后来翻译叫十二处，也就是它的处所可以依托。入是指一个动作，处是指它的这比较具象化，具象化把它作为一个处所依托的意思。那这个事是托六根六尘而生的，也就是六根六尘为事的所生处，六根为所依，六尘为所缘。那这样同学应该很清楚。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了解我们的这个根跟尘到底是怎么来的。总是出生的时候好像这些都一切具足，可是一切具足的时候其实是没是非。那我们这个根跟尘呢，一切具足里面发展出它微妙的作用之后，又产生了极高的自我意识。那这些是次第成就的。那我们像想看看哈，小孩子出生哈，其实他出生的时候在母亲的这个肚子里，就是胞胎之中啊，其实他是不用呼吸的。他眼睛是看不见的，所以出生之后他对光有亮的东西会特别的会去追逐。那对于孩子对于世界的看法，他要一点点一点点的距离去把这个视觉发展出来，视线啊，认知啊，这大家都知道嘛。那也听过小孩子唔知芳唔知草，对不对？其实他只是认得味道，就这个味道叫妈妈的，这个味道叫爸爸的。那嘴巴呢，甜啊咸啊，其实甜与咸开始对他是平等的，是不是啊？然后慢慢的那会有选择性，那就是过强或过弱会产生他身体的反应的时候，是由身体的觉受去认知这个东西啊。然后你慢慢发现这些小孩子其实他开始是很干净的，是你在教他去教他做分别，那不小心把自己的喜好同时教给他。是不是这样？这个好吃，这个好吃，这个非常好吃。其实他可能在幼小的心灵会觉得哦好吃，哦好吃，被说服，这个叫好吃，我妈妈说的。所以这叫妈妈的味道。是吧？其实身体的觉受何尝不是如此。那楞严经卷四里面他就讲到啊，
那我们这个眼睛啊，这由明暗等二种相形于妙缘中年暂发见，见精映色，结色成根，根源目为清净四大，因名眼，体如葡萄朵，福根四成，留意奔色。这眼睛，这眼跟眼视，是因为明暗明暗两种在形象上面投射反应之后，然后在这清净的觉性里面呢，其实对这些是没意见，但是它重复重复重复存在久了之后，它明白了，了别它，了别它呢，只要应这个色的时候，它就这个作用就马上现前，久了自然成为一种固定的形态，那就是叫根本了。其实它由清净的四大地水火风互相结构而来的，因为这是一个成长嘛，这是一个可以拆解，可以结构也可以拆解的，这是所谓可以变异，这个有无空有，其实它这上面是可以有无限的无限的变化。那它这个器官呢，名字叫做眼，它的样子像葡萄朵，福根四成。它为什么叫福根呢？因为它本身呢，就是对于外界的这些东西啦，就是外观的相状，其实它是体出而着。外观的相状是四大地水火风组织的，体出而着，只有形质，全无知觉。以它的外观来讲，这个还不是地水火风啊？那它其实就是一个器官嘛，就是一个器官了。前面有眼角膜，中间有水晶体，那后面有黄斑啊，然后这整个的结构组织起来，其实它是有形质，它是没有意识的。眼睛是没有意识，它就是能摄影而已啊，对不对？那它呢，福根四成，在这个色成、香成、味成跟触成的四成里面呢，留意奔色，只要有这个明暗的这个色出来的时候，它就马上出现它的作用，就是在这四成里面，它就独独的这个上面产生了它的作用。其实就是因为明暗，对不对？那这个是在讲这个浮尘根啊，那等一下再谈到净色根啊。那第二个眼耳，这个耳啊，耳呢是由动静等二种相及，就是动跟静。那动跟静于妙缘中年暂发听，听经应声，卷声成根，根源目为清净四大。其实它的根本是不是清净四大而来的啊？因名耳，这个名称称之为耳，它的相状像什么？体如新卷叶，就像新的叶子还卷在里头，这是在讲中耳跟内耳，其实它就像叶子卷在里面，然后这个好像开出来的外面的这个相状像叶子展开。福根四成，留意奔声，只要有动静的这种声音啊，就是动静的一些变异，那你就会去发掘它。你不是用眼睛，而是去听东西的动跟静是不是会有变化，会有变化。那变化物物相及的时候，是会产生若干不同的相撞击的这种东西叫声音。所以只要有这种东西，这一根就马上思这样的一个工作，那这个就是叫耳，那这个叫耳根嘛。这个耳朵其实是没有是非的，
对不对？但是他就是对于动静这种东西非常的敏感。那第三呢？第三在讲啊，这个鼻子，这个鼻子由通色等二种相发。通色，如果畅通的时候，你能不能有作用？是啊，如果鼻塞的时候有没有作用？没有作用，其实还是有作用。鼻塞还是有作用，你会塞住，然后知道里面自己的味道。其实人是塞住而知道自己的味道，有的人塞住了还会感觉到里面的一些变化，就是通的时候是闻外，不通是闻内。其实它还是有的哦，以通跟塞住通色两种相发，于妙缘中年暂发秀，其实就是这久了之后，这个功能提升了，秀精应香，纳香成根。只要是在空气中飘荡的，由嗅觉可以感受到的味道啊，这个根源目为清净四大，其实它是四大清净组合的，它的名字叫做鼻，它的相状像双垂垂下来的爪这样子，这是指里面的管道啦啊。浮根四尘，留意奔香，只要是弥漫在空气中的这种味道都由这个鼻呀来掌管它的分辨功能。这分辨没有错啦，分辨没有错，眼睛看也没有错，耳朵听也没有错，这个是功能的了别。反正错是错在加诸的东西才难过。好，那接下来讲到的这个舌，由甜便等二种相参，于妙缘中年暂发长，长经应味较味成根，根源目为清净四大，因名舌，体如初演月，浮根四尘，留意奔味。也就是有接触的时候，它一直在变化。那这个接触一直在变化，交替交替。那你在这里面，它一直变化，变化之后，就产生了它了别的功能。那这样子叫酸，这样叫甜，这样叫苦。那你问小孩，这好苦哦，其实他不知道什么叫苦哎。是后来你告诉他这个东西，你吃吃看，这个好苦哦，这个好苦，他才认知这个苦。如果你刚好是教颠倒，哇，这个好甜哦，这个好甜，甜得不得了，他以后就会说这个好甜，对不对？甜，跟酸，其实中文叫甜，英文呢叫 sweet，对不对？你那个是一个代号，那是一个味道的代号，他还要去尝它的时候才认知这个假名，上次有讲过哦。那所以它一直变一直变一直变的时候，哎，这个功能提升了，这功能提升了，只要这种味道进入到这个区块，那就会在这里分辨。其实它其实清净四大，那这个名字叫舌，它的相状像什么？初演月，叫一弯明月里面的一小弯这样子啊。这个是象形的说法啊。浮根四尘，留意奔味。那这个四尘呢，色尘、香尘、味尘跟触尘里面，只要是有味道的东西都由它来分辨，都由它来执掌这个工作。那接下来要了解的是身体，这个身体是由离合等二种相磨，于妙缘中年暂发觉，觉经应处，
薄处成根，根源木为清净四大，因名身，体如腰骨嗓，福根四成，留意奔处。因为你出生你是有物质结构的嘛，所以有物质结构就会有离合的现象，那离合两种相磨，不断不断的接触又分开，接触又分开，所以在这接触跟分开当中，其实本来是没有是非，然后久了之后就发觉，就能够接受它的差异性，压捏然后接触啊，飘忽过的有形的就是物质，无形的是风，风也是能接触感受的 所以觉经应处薄处成根，那其实是清净四大所组合。那这个体如腰骨嗓，腰骨嗓那意会看看啊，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身体是不是就是这个样子哦，这两头嘛哦，那中间有一点比较弯一点，其实有点像我们落花生哦，感受哈、哦、真的哈、哦、是这样子哈、哦、那福根四尘呢是留意奔处，只要有处的都是由这个身体来执掌这样的分辨功能，那这种呢其实就是又有很多不一样的定论啊。这个处啊在我们这边呢、啊、一定要穿上衣服遮体，对不对？那遮体啊才会觉得是如法。你们看过非洲的片吗？你们看非洲人就是一小块遮起来，热得要命还遮，也没那个物质条件去织那么多布，拿个树皮什么来遮一下，礼貌礼貌的重点就好了，重点上不引起很多遐想。所以这个是一种价值定论，环境因素。你到非洲去要是包得像我们现在各大家所穿的这些，人家会特别的看你。好，那当然啦、啊、每个人 的这个价值啊跟每个人廉耻的这些道德观，其实这个道德观不是以相状来分，是以他的行为跟最后的答案来分的。那我们类推回去，为了要杜绝这样的混乱情形，所以呢才立了他的标准。我们是倒着立，道德观是倒着立过来，所以要从开始的时候不能错乱，所以你要建立起这样的路线，其实是因就是以果来标立那个因，对不对？那我们也听过啊，像这些啊都是价值观啊。那有的地方啊，自己最好最好的朋友啊，那跟自己的家人在一起啊，那彼此无彼此的隔阂啊，那也是一种不一样的价值观啊。那我们中国人当然呢，朋友妻不可欺啊，对不对？啊，那这个时代也不一样，现在是一夫一妻，那过去是一夫多妻，一夫多妻呢，因为那个时代是女人多啊，增产报国，对不对？那还有的地方是一妻多夫，因为那儿男人多。你有没有发现，哎，这个是超乎想象，对不对？那这个地方最主要我们还在讲这个身体的觉受是由离合两种相磨最后产生出来的这种分野的答案。那这个留意奔处，只要有接触的都有身体来了别它，认知它。那六根里面的最后一个一根，这个是由生灭等二种相续于妙缘中年暂发之知经应法染法成根，根源目为清净四大，因名意，思如优势见，福根四成，留意奔法。
也就是这个意是生灭生灭，它的相状有无有无变化当中，你不断不断的相续，在所有一切里面，这个相续是基础于眼耳鼻舌身都存在，所以产生了相续。你眼耳鼻舌身都存在在外界的接触点上，就有来去有无换场的问题，所以有生灭。那你原来在这个里面呢，其实适应得很好，它也没有是非，但久了之后，会在这个多重的生灭中去产生一个决，去产生一种决定抉择，是这样来的。比如说你今天有一个人跟你讲，哎，你看这里，然后那边有一个砰很大的声音，然后传来了一阵味道，那这就是有三个东西同存哦，是不是？这个时候你不堪负荷，你不堪负荷，那这个生灭你就会抉择，某一种生是你要的，某一种生是你不要的，你期待某一种快速的灭，哦，某一些不灭，就是这样产生的一个抉择性。那这个抉择性呢，就是有了法，那这个法久了之后，你就会有可意不可意的抉择。那其实它基础就是多根跟多尘，多根跟多尘的总和才会产生意。一般人的生活，凡夫的生活面里面是根尘重重叠叠，重重叠叠。你吃饭的时候是几根？想想看。照理讲是嘴巴吃饭，鼻子吃不吃？啊？闻得到，其实也是吃啦，对不对？眼睛吃不吃？照理讲不吃啊，可是眼睛其实要看方位才夹得对呀、啊，是不是？参与了某种辅助的功能啊？那有没有人吃饭这样让自己处理得很好？我都不看菜哦啊。摇下来吃进去，吃进去之后，你心里还是呈现的像。如果吃不出来，这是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一根，因为多根多尘，同时在这个一切里面、世界里面同存，然后你忙啊，忙乱，在转场的时候转不好，这就是意。产生的，如果你非常非常的单纯，你看有的人生活很悠闲很单纯，不要说我这个做完了再来，那个那个人是这样，好，你想看什么东西，叫你吃东西，他不会在意，或是他会把这个东西排那个顺序表，排顺序表，那这个上面就是一个再来一个，再来一个，再来一个，这个人就有定，对不对？那你说这样子的话，有些时候会有一点危机啊。哦，比如说现在在吃饭，外面蹦的一声，那你说等一下我吃完饭再去看蹦是什么，结果火烧屁股，似乎又不行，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环境里面。啊，就是所有的一切同存，所以生灭重重叠叠交叠，相续不断，意是这样来的。那如果你的心能够整理整理啊，整理能够让这所有的发生同时发生，你所及所处之境界那也平等化，不在这上面做太多的分野，就是去假想它，那你就不会那么累，真的就不会那么累。那这里讲知今应法，染法成根，其实它本来根源末为清净四大，一名意思如优势见，是不是？意之后，你现在
在看一个东西，然后蹦一声，如果这个非常强烈的吸引你，那个蹦你不在乎，你可能是看着照看，闪过一秒去了解蹦的是什么东西，就是有一个声响去了解它什么东西，鼻子就闻到，依然在看，鼻子就闻到，哎，烧焦，完了，隔壁不知道什么东西爆炸，比如是这样，啊，那当然这个完了就是意识，糟糕，也是意识，对不对？那这个时候会不会起极大的情绪就不一样了，就不一定了。就不一定哦。那福根四乘留意奔法，也就是你会解释它，这个意就是你会主观解释，那你对于一切的了解产生的，这样知道世尊告诉我们，哎，这个六根啊，六根相是怎么来的啊？那这个地方啊，当然刚刚讲啊。啊，葡萄朵，新卷叶，双垂爪，出眼月，腰鼓嗓，优势剑，啊，这是因为它能扶助正根，啊，它最主要谈到这个浮成根呢，啊，浮成根是为了来要解释这个净色根。啊，所以因为净色根啊，细讲就是它的作用啊。那这个浮尘根，因为它长在外面，所以要把虚华不实的这些东西呀，啊，让里面认知。因为所谓虚华不实，不是它不存在，而是说它会变化，它会变化。所以你要帮助里面，所以叫扶持的扶，提手旁。这个扶持的扶，那因为它是在外面这些会变化的东西，所以叫浮水印的浮，就浮成根，就是外面是会变化的，会损坏，所以浮成根又做浮成根，提手旁的浮成根又叫做浮水印的浮成根。那这个浮成根为所依，对于中间呢有能依的净色根，净色根又叫圣意根啊，这圣意根呢啊，是眼耳鼻舌身六浮尘根的正根，就是它的基础啊。那有发誓取净的功能，最主要要谈到这个发誓取净的这个功能，它的功能胜于浮尘，胜于只是在外界接触而已，外面是窗口。所以里面是真正能够达到发起认知的功能，所以你视力不甚好，也是能确定哎，确认认知呢，对不对？你只要有微薄的 0.1、0.2 啊，到你 1.0、2.0 其实都一样，有人走过来，你都知道有人走过来，只是那个人是谁，认知。的完整性快一点跟慢一点而已啊，对不对？对于有人走过来的这个确认的点是不会有所减损的。那意思一样啊，你鼻子敏不敏锐都是能辨别，只是辨别它的精密程度不一样，可是它的基础功能是不是都可以有味道啊？有味道。所以修行人到底是要钝一点还是要利一点啊？那我们呢，以佛的32相80种好来讲啊，佛当然是利利利啊，无所不利啊，是不是很利啊？啊，那舌上这个舌上位啊，它有一个上位相啊，那所有的一切是不是都很利？但是我们凡夫利，为了加强追求，那么这个利就是有害。利就是有害，那如果钝，不能明辨，可能造成生命危急，就是生命有危急的现象，
那么这个钝就不好了，更有害。但如果这个钝可以让你在修行上面有某一些比较不受干扰，那么这个钝是不是也不错？所以我们修行人就是要怎么样，立中，哎，把它转钝。但是这个钝不是指它功能的钝，不是指功能的钝，而是立中的分别直到无分别，这样子。那他对于实相当中很明确很明白，却不造成另外的这个知解上的困扰。那功能上面是不是会提升？是会提升，是会提升，但是要懂得它里面有重点法要哦。那还是回来谈到这个圣意根，这个外面的浮尘根是清净四大所成，那这个圣意根就是讲它的细部的功能。这个细部的功能如果硬要套在这个身体的机能上面，就讲它内部体系而进，犹如琉璃，非肉眼所能见，以天眼则能见之。就意思生理学上讲的是传导的神经细胞，这样的意思。那这个呢，眼睛啊等等的这些是净色根，因为啊圣意根就是净色根，视神经、听神经、嗅觉神经、味神经、触神经跟这个感啊，能够感觉神经啊，这是一种勉强的解释，让大家去了解。那如果你没有浮尘，你没有圣意根，你如果没有圣意根，那个传导的时候，这个声音你不能纳其意，对不对？所以有的人他眼睛是好好的哦，眼睛是好好的，他可以看到颜色，可是他无法分辨，他无法分辨，视若不见。有的人是这样啊，你眼睛怎么检查他眼睛，这个眼珠的结构是好的，可是他却看不到，因为他没有传导的神经系统。有的人听声音，像有一些自闭的啊，自闭的情形，他听声音都听，他不能了解声音里面的意思是什么，就是他的圣意根这个部分不能够发生作用。谈到这个所谓看到外面啊，我们可以看得见的这个浮尘根跟里面的圣意根。如果我们看到眼睛啊，这个器官外界所能看到的，这个就是眼球。那眼的圣意根讲的就是视神经。那如果光有圣意根，有视神经而没有浮尘根，也就是外面的这个组织它有一些不完整，那也跟盲人一样，没有办法借由明暗之间去反应，所以资料没有进来，没有窗口。那光有浮尘根没有圣意根也是不能够发生作用，也就是资料无法储存解读。就像如果你不在家，你家的窗户开着，那你也不知道一天发生什么事，这样的意思啊。所以必须有浮尘根跟圣意根两根具备才能发生作用，那其他的根也是一样的。那我们就可以总说啦，色声香味触法，这是六尘嘛。那所谓尘讲的就是尘，就是讲到这个是有染污跟动摇的意思。因为这个尘呢就是在外面的，它不是里面的。那如果我们这个意识在这上面对于它的喜好追逐有了定论之后，意产生了跟自己贴己的关系出来之后，
那就会染污真心，也就是你在这上面就把尘放到里面去住了，叫客尘，把客人当主人。所以这种状态它叫六尘。那如果你在这所有的外界的一切里面并没有产生意识结构跟自己有这种喜好定义的话，那么外面的一切就叫因缘法，是不是就不一样？你解释就是因缘法，就是因缘法，色因缘法，就这样啊，缘起缘灭，你就不会去读它是尘啊。所谓尘的定义是建构于意识存在对它的执迷，它才叫尘。啊，如果没有，就叫一切因缘实相，好简单，对不对？那这个六尘常在生灭变动，所以会摇动。只要有尘的话，是不是都叫不会下去？上面简单了，我们所有的东西都这样啊，所以它会有一个摇动，所以六尘是会摇动的。又叫做六境，因为生理的对象嘛，就是生理产生取外界的这个，然后放在里面，是不是就是一种状态？这种状态啊，其实这样的状态是从色法把它转换成一种状态储存，那那个东西其实不在里面，也不在外面，因为外面摇动，外面变异，其实又变化掉了。但是你暂存区，就给它压了一个 same， 储存起来，暂存就暂存嘛，啊，一直汰换，一直汰换。它刚刚的发生没有是非，可是你让它储存，就把这个状态变成一种。想要保留储存的资讯，这就法了。所以六根所缘的六种境界，这叫六境。那这个刚刚这样讲，同学很清楚哈，我们哪里出问题？就是暂存，暂存就暂存，没是非，就老是要压储存。储存结果垃圾太多，又不整理，你整理还会化成有意义的东西呀，对不对？然后就语言文字或是这些东西，就把这个储存又化成就是无形的智慧，那这些储存的动作啊，也可以提升啊。那人就是不肯做这个，也不肯整理，就老是储存。好，那六尘境啊，每境每一种境都可以分可意跟不可意，这是主观对于境的解读，这是主观解读哦。你主观解读就会分别，然后贴着自己的想法，把它粘起来，贴己的想法，是主观有可以不可以。那如果以客观来分析这个尘，它的组织跟结构，认识它，其实它有分三种，一种叫聚生，一种叫和合，一种叫变异。尘是这样啊，那客观的，我们来了解这个尘，那分析看看。比如主观的，你看着这个人就很丑，你就会讨厌他，你就不可以。那我们来说说看，中国的女孩，你喜欢双眼皮还是单眼皮？啊？双，都喜欢。你现在很会挑哦，很不分别，那叫通吃。
外国人喜欢中国人的单眼皮。他我们中国的女孩喜欢圆圆的，就大颗大颗的葡萄朵。我们中国人所以喜欢这样大颗大颗的，因为你看洋娃娃是你没有的，所以你就要喜欢那个你没有的。外国人就喜欢中国女孩那个凤眼单眼皮。那中国人呢，看到自己黑黑的头发不喜欢，要去染了个啤酒色。对不对？外国人说，哇，我们中国人头发真漂亮，像瀑布。当然是黑色的瀑布啊。然后不像我们卷卷的，你们要直直的，一条一条一条的，分野的很好。会发亮闪光。和你们的脸蛋多么的讨喜。那个眼睛单眼皮，然后笑的时候就这样，你不知道啊，那美感不同啊，你就喜欢他们的洋娃娃，就是他们看久了觉得索然无味。那么中国人欣赏洋娃娃，外国人欣赏中国黑白娃娃。所以说可以不可以，是不是因人而异，对不对？那有人很喜欢他粉嫩粉嫩白嘛，对不对？那有的人就要去给他晒成古铜古铜褐。那一个解释是叫什么什么什么能破啊，一个语词，吹弹能啊，吹弹可破，要跟他玻璃啊，对不对？可是呢，如果晒的古铜古铜叫做什么？健康有弹性。你可破是不是脆脆的？那有弹性是不是？是不是健康有弹性？是不是可以不可以因人而异啊？所以这是主观，知道哈？那我们来客观呢？客观有分具身、和合跟变异，色沉都是这样子的。比如沾檀沉香。香气是与生俱来的，这种香气啊，这叫俱生香，就是它结构起来本来就有的。那如果物跟物和合，经过人工的加工而成就的香，譬如香水，这叫和合香。那譬如你今天姜炒麻油，这也叫和合香，是不是？另外一种香是物质的变化变异而有的，譬如水果，水果它在还没成熟之前是没有香味的，那到成熟的时候会有这个香味跑出来。最明显的是哪一种水果？当然就是是啊，榴莲是啊，香瓜也是啊，人家都说在那个地的地方，哎，有没有香味啊，对不对？这种叫变异香。甘蔗的甜是与生俱来的，黄连的苦也是与生俱来，这个叫俱生味。那多种东西合起来的叫烹调的味，这种叫和合味。比如你去抓几种中药然后来煮，好香哦，那叫什么？和合味，吃起来就有综合性的那种东西。那随时会变化产生的味道，比如水果瓜熟了之后会甜，姜呢到老了的时候会辛辣，会辛呢，这叫变异味，对不对？所以这个是课程，你人也是这样啊。你小孩子的时候叫什么香？香，天生是无味，奶是吃了之后有奶发射出来，消化吸收的香。到成年之后有什么香？根
本没有虾，还会有加那个里面代谢不良产生的一些味道，我们不讲之为臭。到老的时候还有什么味道？我们平常都知道老人很都觉得很味，那就是代谢加成年的酿出来的东西，有没有？你人是不是也有聚生合合跟变异？有没有？有啊。所以到底哪样你值得那么爱？你现在到底你要的是聚生还是合合还是变异？到底喜欢什么？想一想，真的有一点笨哈。好，所以道理很明白，色、声、香、味、触很容易明白，